100多万的保时捷哦，你如果忍受不了它踩刹车嘎嘎响的话，更换石活塞是目前唯一能够解决的办法。这一套卡钳哦，目前市场上的假货太多了哈，所以说我们更换的哈，除了这4个盘是副厂的哈，其他的全部都是用原厂的，包含这些螺丝哈，还有这种连接的油管、刹车片、挡板一整套，全部都是原厂的。那么这样的费用绝对不会低哦，贪小便宜绝对碰到假货。安装卡钳哦，你要问我们有没有技巧哦？当然，对我们来说就像喝粥一样的轻松。你看一下有没有技巧哦？这个油管拆掉，你看到没有？一滴油都不漏的，这就是技巧。逢花配绿叶，好马配好鞍哦。这么好的好鞍，你必须得找个专业的师傅，要不然白瞎了嘛。